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立位第一恭喜大家台一波新闻，我是陈淑君，来先来看今天有什么新闻重点。四手啊，食袂鲜，传出用着八公斤有低盐苏丹红的辣椒粉，市政府已经通知通路，个业者爱落地回收。新北市深溪一间仓库火烧，上百民众拢闻到臭味。新北市长侯友宜早起去会场了解，台北市长蒋万安表示会来检讨通报机制。高雄的黄石阿米亚已经成超过700万人次参观。今仔中昼因为高雄的风上过头，黄石阿米亚雪消风去。大家自细汉食到大汉的食袂鲜哦，传出讲用到八公斤有苏丹红低盐的辣椒粉，市政府已经通知通路甲业者要爱落价回收，到昨为止嘛已经回收1200多包。业者是表示讲，若是消费者买到有效日期是伫今年的9月7日到10月7日，咸的口味的食袂鲜哦，会当去替换货。来到第一高雄大寮区的露营食品厂区的收藏带，送出一箱箱产品，外包装写着“防咸虾味鲜”，会当跨出公司也是持续出货。本公司使用该成分制造的商品是虾味鲜的香辣口味，规格有60、80、150、200、300克的4种克数，那另外包含了组合包、综合包。批号的有效期限为今年的9月8日至10月2日。芳咸口味的虾味鲜用着有苏丹红的辣椒粉，露营食品公对造成社会大众不安感觉失礼，强调公司产品生产的时阵，对原料厂商拢有严格把关，进货来源有符合卫生标准检验的资料，一切程序拢照法令行，已经伫第一时间进行品管配料对查，还佮有下架的作业。为19号下晡开始，卫生局就来追踪连锁卖场产品落价的状况。苏丹红有8公斤流向高雄的露营食品，制作者有效期限是今年9月8日到10月2日。这批产品总重量有31000多公斤。寄生公司斗六厂流向玉龙公司之不合格原料共8公斤，均作为调味之用，已于今年1月至2月初制成虾味鲜香辣口味。市府表示，已经通知厂商要全面回收，买来持续追踪，到20号为止回收1236包。嘛强调，去年甲今年到目前为止，抽验到市面上的辣椒粉各调味料，拢无验出着苏丹红的色素，会持续来抽查。记者王刘婷、明昭权各报道。再来看新北市深溪一间仓库，昨下晡火烧，因为内底有真侪手机啊、锂电池等电子产品，虽然昨暗某火着拍花，也毋过现场是阁继续的青烟。新北地区的民众嘛拢有闻到臭味，新北市的环保局监测空气品质是拢无问题，也毋过哦，臭味是予民众真袂放心。一间仓库附近的店家今仔嘛拢无法度做生意。这间联动的仓库20号下头2点外方通报地下室的火烧，现场一时间拢是烟雾。消防局出动100台消防车，另外200人前往抢救。离八暗妈6点半把火拍掉，不过周边新北地区的民众一直闻到臭味，因熟到会知影，就连山区民众拢闻得到。这样哦，本来的空气非常好啊，今早起起来，才会闻到一款足无好好闻的味。对此，新北环保局一直监测空品，佮出动手动式监测仪器，但所有的数字拢是无超标的。台北市环保局指出，包括利用化硫肥发生有机物都无检出，民众对臭味这么有感觉，是因为伊的临界值较低。就是你有点味道，我们就鼻子马上会闻出来嘛，哦，所以他刚可能闻到臭味。但是并不代表说它空气品质不符合标准啊，可能会受到一些异味的影响，要戴口罩以及紧闭门窗，减少自己那个敏感体质可能受到影响的一个状况。李辉在现场周边的店头，除了拢闻到臭味，连生意都无法度做，店内是空洋洋。你自己的生意有受影响吗？哎呦，差很多，每晚里面都没客人啊。对啊，因为就是我们的主要客也是上班族的啊。发生火警的工业区内底，阁有护理中心，照顾老大人的义工表示，室内臭味是普通。里面的那个老人家有把它测出来吗？没有，我们都是检出门关紧了。
关，发生火灾的仓库内底有锂电池搁烧起来风险，消防局一直布水线来降温。初步评估烧的面积大约1000平方公尺，起火原因搁要等待调查。针对社群媒体顶端一直转传，即届三星的科目搁有致癌的戴奥辛，双北环保局重申，目前检测有害物质拢是无超标的。记者林静梅、陈昌奎、曾志祥、林志坚，台北新北报道。新北市深溪一间仓库火烧，新店、中永和，还有台北市文山区的民众哦，是拢闻到臭味。新北市长侯友宜早起嘛去火场了解，要求讲要赶紧来做后续的处理，嘛强调讲现场无验出有戴二辛。台北市长蒋万安嘛去目查古少来关心哦，关键是质疑讲市政府这届的处理上过慢了。蒋万安嘛表示讲，伊来检讨通报机制。那也通知环保局哈，空气里是做监测嘛。新北市长侯友宜到火场视察，听干部，边消防人员也过一直在喷水，火工厂降温。新北市深溪后一座工厂，立在团子火警，大火烧毁了，发出臭味，连新店、中永和加附近的台北文山区也受到影响。民众讲，臭味一直到半暝才慢慢消退。侯友宜讲，在第一时间接到报案了。是调集环保局、消防局、教育局处理，要求赶紧清除废弃物，怎么一切拢在咧掌握中？整个火灾在昨天晚上都已经灭了，当然里面还有一些闷烧，我们今天早上都已经处理完毕。至于环保局的监测，在昨天晚上就已经恢复到空气品质的常态性。那都密集的物品哦，所以闷烧很严重，所以你看。2点就烧到今天早上哎，臭味很重啊。侯友宜表示，空气品质已经恢复正常，现场也无验出戴奥辛，不过希望民众也是爱挂水烟，较卖出门。因为金木公司办公室拄好伫咧深溪啊，考虑到空气品质无好，决定让员工伫咧厝内上班。今天早上还是感受到有很浓的味道吗？比较少一点点哈。关心囡仔是唔是身体无爽快，提醒爱挂水烟。台北市长蒋万安早起到目沙国小关心空污的情形，看空气监测。蒋万安强调，双北的环保局一直拢有保持联络，也毋过民众讲，规暗拢闻到臭味，真不满。甲市府的 FB 留言关甲拢满去，指控市政府处理慢半拍，有市员也质疑。几乎在第一时间无对外说明，台北市民却要吸这个臭气，吸了超过12个小时，才等到了市府姗来迟的第一篇正式官方对外说明。这一切一切的应变，都让人怀疑市府的螺丝是否已经真的掉满地。我们未来在面对这样的事情，我们也重新的检视我们相关检测的项目、标准、方法，来好好的审视。包括通报以及应变的机制。就马兰讲，确实人做了更加好，也已经支持环保局检讨通报机制，也继续关心空气品质的情形。记者综合报道。金门快艇冰船死亡的事件，互两岸的局势是愈紧张。美国、白宫甲国务院都表示讲支持台海和平，嘛呼吁讲大家得爱冷静。咱国国防部是强调讲，国军未主动介入未来性关冲突，也毋过会做好准备。另外有军事的美中平台记录到讲，昨有中共的侦察舰出现伫苏俄的外海，和咱国海军公布距离。中国快艇冰船造成两位死亡的事件也未煞，直到金厦邮轮阁遭到中国海警强制停船临检，两岸紧张的情势阁升悬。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二日虽然无愿意评论这件代志，也毋过重申支持台海和平稳定。美国国务院也呼吁各方自我克制，希望两方进行有意义的对话。Yeah, we are closely monitoring Beijing's actions. We continue to urge restraint and no unilateral change to the status quo, which has preserved peace and stability in the Taiwan Strait and throughout the region for decades. We urge the PRC to engage in meaningful dialogue with Taiwan to reduce the risk of miscalculation. 国际关心台海局势，中军是不是先管动作？国防部表示，无观察到异常的动作。对金门事件，国军强调，并且无主动介入、无相关冲突的原则，但是做好冲突支援的准备。目前，南方外离岛的兵力并无提升。那要求外岛防卫部及海军先行预拟可能的冲突太阳及处置的方式，
纳入平时的演练，那做好冲突资源的准备。那另外，国军本着不直接介入、不升高冲突的原则，而保持监控，若海巡有需求，一定实施应援。只是这一边军事混战又搁记录到有一台强军的电子侦察舰二十出现伫咧苏澳外海，想要撞入咱24海里的连接区，并且甲咱海军的鲑人级驱逐舰对峙，做着广播距离。国防部也公布进行着中共的主副战机总共10台次在台海周边活动，其中飞过台海中线、进入台湾西南、一个东部空域的战机有6台次，包括1台次的中共直升机出现伫咧东部外海。国军运用任务机舰加化地飞弹严密的监控应处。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快艇事件死亡的两个渔民，因的家属暂时去金门处理后事，也毋过遗体还未火化，家属嘛无去发火。根据了解，因为家属无摕到执法的影像，对验尸的结果有疑虑。金门地检署嘛证实讲，海巡队并无专程录影。海巡署是表示讲，船顶并无录影的装备，嘛承认讲在过程中双方的船有泄露。中国一快艇顶日伫金门海峡冰船，造成两个中国渔民死亡，家属立即去金门处理后事了后，也毋过因为家属还无考虑到监视要提高，也对相验结果有疑虑，一直到日早起，由于无火化遗体，家属也无出现伫头七发火，不答应要做这个动作。就目前来讲的话，他就是占冰船，然后不得火化。家属还在做最后的决定，衷心期盼家属能够来参加这样的一个法会，以人道关怀为优先，其他的干扰因素我能够先暂时抛开。根据了解，孤兰尊馆教授尊奇都是因为无看到能够专程执法影像。那金门地检署二十暗证实，海巡队在追缉的过程中以超高速行驶，所以未付提出搜证器材。勘验结果确实发现，这个巡防艇上面它没有装设固定的录影监视器材。这两个人也都表示说，对海巡队的执法程序并没有意见。应该烧入船蛇形拒检逃逸，于 CP 1251艇船首迂回航行。在高速追逐状态下，船身多次接触，船身易受海浪影响剧烈摇晃。同人在高度专注维持平衡及准备强靠登检状态下，致该名负责搜证同人未及拿取搜证器材进行搜证。海巡署说明，新造 ACP 多功能艇因为空间矮，无安装天花录影装备，拢需要靠队员主动搜证，佮承认双方船身无发生泄漏。因为之前海巡无提起坠落的过程有泄漏的代志，予外界质疑稳定正常。对此，海委会主委关碧玲伫面前发声，澄清海巡说明的方式是基于日常的经验，强调无稳定的动机。那伊家己两公前捌讲过，本案受第三人责任险的保障，也都是已经证明有泄漏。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北树林地方法院的法官蔡明宏，宏指控讲性骚扰查某法官甲书记官，书记官目前是由司法院的临时审议委员会在处理，正进行约谈。虽然蔡明宏可能性骚扰，也毋过审议委员认为讲，伊的行为应该爱受到惩戒，所以送检察院审查。检察院也来调查法院这个机关敢有违法的所在。请下座，家己一个出现伫司法院，树林地院法官蔡明宏，宏指控10多年前涉嫌性骚扰查某书记官。虽然法官评鉴委员会顶日决议不予定罪，也毋过司法院有无同意见，提交人事审议委员会了后，立即请伊到庭陈述意见。我还是坚持我一贯的说法，我没有对他有任何的骚扰行为，而且这个是96年前的旧案。面对指控，蔡明宏法官讲，只是伊涉及的性骚案件，那是这一件，今麦搁较压住一个其他性命受害者。这个部分是不是他们用制造集体的力量来进行性骚扰的指控，比较方便成立他们的指控？这个部分我会
提出来说明。小花花一再否定无所料行动，也不过苏焕仪人心回头人了后，认定伊的行为应该受定改，以上更参与审查。那人审会已经做成决议，认定蔡法官确实有受惩戒的必要，将之移送监察院审查。除了这件洪指控对书记官强奸妄行砍的旧案，今年外前蔡炳宏也涉嫌不当去砍查某法官的身体，两件案件检方去年底起诉，其中陆法官案刚报伫顶届法院审理，这摆的书记官案伫司法院出手进行，检察院早已经介入调查。我的重点是说，如果他是确定是一个惯犯，那机关知不知道？我现在讲不只是书记官的部分哦，如果知道而不积极处理，导致111年的法官受害，中间他们的责任不就大了吗？二十早起，蔡炳宏才告诉法院说明，迄天下昼检察院就找伊约询，那是调查涉案法官，干部也要厘清所属的法院等机关，敢是也涉及违宪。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云林到那月初有一间邻家厨房蛋炸药甲玻璃炸甲脆糊糊，加在是无人着伤。地检署侦办抓到四个嫌犯，可能是诈骗集团金钱的纠纷哦。另外，中华溪就有一个社区，这个月10日嘛，红蛋炸药，警方嘛抓到3个嫌犯。这个月初，伫咧云林道内有一个姓蔡嫌犯，提家己做炸弹向人家厝的二楼骗过去，造成窗仔门的玻璃拢变一个破去，好佳哉无造成任何人受伤。经过云林警方调查，拢总追查到四个嫌犯，敢那是诈骗集团内部为着钱起冲突。我不知道是丢什么，没有出来看。玻璃就炸破掉了。本案系因诈骗集团成员间因金钱纠纷起内讧，而由蔡显慈主持炸裂物。前往炸团的成员住处丢此自卫。另外，伫咧中华溪州一大社区，这个月10日嘛，予人驶火车去等炸弹。警方接到报案到场搜查，18将姓黄的主嫌拘提到案，敢那是因为甲住户有冤仇。本车黄姓男子与该乡内住户有仇恨，遂邀请肖姓及杨姓男子一同前往丢此报业务。决案本案局18号拘提黄姓男子到案，并起获小火丝钢瓶及火药等证物。警方表示，这两件蛋炸弹的事件分别发生在过年前和过年后，总共有查到7个人到案。先后，依照违反浸泡弹药刀害管制条例、公共危险、恐吓、毁损等等的罪嫌，移送云林和彰化地检署侦办。两案的主嫌拢已经被人刑押核准。记者综合报道。船澳停在台南安平渔港的民众，最近收到一张公文，渔业署要来提悬停船的收费，要起将近3倍，嘛无解释讲为虾米要起价，予民众是真不满。有民代召开业调会，邀请业者甲主管机关来讨论。暗时的时阵来到台南运河，浪漫的景色，也有台湾灯会烟火来作伴，有影是真水。也毋过最近经营观光船的业者拢收到一份公文，主管的渔业署要提悬观光船停伫个第一类渔港的收费，而且一个起价就加3倍，也有人一摆八只船全起价。像我公司原本是用吨数来计算，一个月大概是4000块左右，然后用新法，它是用公尺来计算。大概一个月就要12000块左右，哦，这真的是有点，我是业者啦，可是这样的话，我们的营业成本会增加3倍啊。这份公文，渔业署特别提悬管区内九个所在，包括安平港在内第一类渔港观光船的停船费，要提悬3倍。政府要找钱，爱伫岛屿坐，唔通伫阮遮，哦，阮四个遮游艇。啊，不是讲阮营业用的，还是安那啊？起价安尼，这实在是做不合理的。业者真不满，因为苏宁码头的头家渔业署根本管袂到。2月1日一早起，民代帮助因召开协调会。这些民众哦，小船、游艇的民众都会受到很大的冲击。那这些冲击对他们讲压力，整个增加了4倍哈，没有人可以接受。那在我们最新通告的农业部的主管的渔港。它的渔港管理费、收费内容及费率标准里面呢，其实它主要的一个改变呢，是主要是针对在我们的渔港里面停泊的渔船，如果它没有有效的渔业执照的话，这个部分呢，我们将要开始收费。
目前渔港内底停渔船是免费的，也就是敢那针对观光船来去停船费。对过去以动计算，改做以长度计算，不过业者反映成本提悬，大家拢真无奈。记者综合报道。最近高雄的黄石阿比亚加庆城加侪观光客，也已经累积超过700万人次参观。也不过今仔中昼因为高雄的风上头，个黄石阿比亚煞小风起。今天稍早，高雄的这个苓雅地区还有盐城地区一度的风力高达6级，也是接近所谓的轻度台风的等级。那我们可爱的黄色小鸭一度也遭受这个强风侵袭，那导致呢这个下面的这个定锚脱落，导致这个电力装置有受到影响。那目前我们的相关工作人员已经在检修当中，那小鸭目前也已经恢复大概70%的状态。今仔因为高雄透超过6级的风哦，出海口的风直接灌顶都灌入来，阿比亚那稍微嘛影响到灌风的设备，所以阿比亚就豆豆啊小风起。目前工作人员正在修理，希望当赶紧来恢复，或唔是阿比亚的风哦，赶紧灌好吧。高雄市观光局嘛好有讲，为着确保现场作业甲游客安全，附近的船只最近哦都唔通挖紧。来看针对高雄捷运轻铁的台语发音，经过民间的争取，高雄捷运公司总算是答应讲会来改作全台语、全客语的版本。今仔是世界母语日，早起母语团体嘛开记者会，肯定高雄捷运愿意尊重语言平权的精神。伊嘛要求政府哦，将对大众运输的站名和地名发音全面来清查改进。轻铁，轻铁，敢有这困难？轻铁，轻铁，接讲就免操烦。这个日，世界无语日，无语团体为轻铁总管，让大家了解未晓讲的台语，事接讲就听有。最近高雄捷运因为轻铁这两字的播音用华语轻轨，引起侪侪讨论。经过民间的争取，捷运公司总算答应要用台语客机的版本。不过，有侪侪大众交通的播音常常会甲站名讲唔对，无语团体要求应该爱全面清查改正。应该拢爱去清查这个有关这个大众交通工具运输的这个公布奉上这方面名词对台语来讲，就是咱的台语的主体性，就是所有的这个路名站名应该爱以台语名词名称吼来报上而且爱在地化。根据行政院自2020年的普查，会发现愈少年的讲华语的比例就愈高，14岁以下讲华语的占超过90%，语言的都用性愈来愈低。民间团体嘛提出语言初级概念，认为各级政府伫咧公共场所愈应该爱有语言互证的观念，嘛通好母语家庭有教囡仔新语数的机会。迄、那个母语的消息，敢那野生动物的要做同款，就是伊的初级、初级吼，伊生存的初级，面临破碎。破碎甲内化，那是政府会当照顾着所有会当用台语过生活即、這个即个族群，吼啊，咱会当甲囡仔讲，其实一个语言会当对即个时代行，会当吸收新的物件入来，啊用台语做表达。某个团体表示，面对较新的外来词，也是大家较生分的台语词，中央和地方都要担起推广和教育的责任。也要求政府对民众大纲拢会使用的大众文书开始做，和各地的站名、地名拢用尊重某个族群和在地人的讲话发音，莫因为嫌麻烦的唔愿意进步。记者卢尚如、曾俊友台北报道。再来看卫生福利部按算要修正人工生殖法，也不过针对代理孕母这议题，同济妇女甲助产师等社会团体哦，早起是呼吁讲，代理孕母应该爱甲人工生殖法脱钩来处理。为了要解决卫生阿母的问题，人工生殖法目前只干限定伫咧一些卵阿母会当使用人工生殖技术，也过伫咧十几年之间，经过同济婚姻合法等变化。卫生部今年开始研究修法，有几落个病患甲同志团体要过多的共识，认为人工生殖法需要扩大主体对象。去年我们已经有开始可以同志可以共同收养这个小孩，我们也希望今年人工生殖法可以尽速修法通过，让更多元的家庭形态可以存在。另外，参加会议的27个民间团体也联署，因认为代理孕母的议题应该有更加侪研究甲讨论。虽然讲人工生殖修法分开处理，它并不是橘子跟柳丁的关系，它是橘子跟苹果的关系，所以把两个放在一起修法的话，事实上是非常不当的。我们很怕它拖累了这个人工生殖法要开放
这个适用者的这样的一个需求，如果他跟代理预谋绑在一起的话，法案通过其实是遥遥无期，因为过去20年关于代理预谋要不要合法化以及如何合法化的那个过程已经争执了20年，目前看起来其实没有共识。台湾女人连线表示，人工生殖法所规范的是生殖技术使用的对象加停止，但是代理孕母其实牵涉到委托者、代孕母加代孕子女的权益，甚至是亲子关系建立等问题，牵涉的层面真宽。两种完全伫咧无共个讨论范围，那是将代孕议题放入去人工生殖法来讨论，是伤过啰嗦。记者综合报道。受到浙江淮影响，台东县过去12年来各种失业人数对将近9000个人，即马只剩4900多人。台东县鹿野乡的水源国中目前还是好好，只有23个学生囡仔哦。为着招生，学区各校的毕业生来读，一人奖学金5000元，其他学区的转学生哦，嘛要发1000元到3000元的奖学金。台东县的教育处是表示讲，因无鼓励这款的做法。也唔过，嘛呼吁家长，互囡仔留伫学区内读册。台东县龙岩乡水源国中学校已经有55栋，早期学生的人数超过100人，也唔过最近10年来学生愈来愈少。110年学年度，全校只个那村23位学生，7年级更加只个那村3人。因学区内两间小学的毕业生每年拢有10到20个人，也唔过留伫咧县学区读的人真少。家长讲，把囡仔送去学区外学校读，是希望囡仔得到更加好的学习竞争力。比较在意的地方就是说，还是这个学校它可以提供一个什么样的教育资源给我的孩子，而以及他的学风，然后他整个学习的氛围。水源国中表示，学校的资源正完备，为了要把学区内小学生留下来，让因提升。校长今年甲机关20000元提供予各校直升的学生，一个人5000元的奖学金。跨区直升或者是转学的学生，一个人会当有1000元到3000元的奖学金。希望家长会当予学生来读，卖阁把囡仔送到离厝内10公里外的鹿野甲关山国中读书。这个社区的资源也引进到学校来，我们都这样走出去。然后我们也做了很多的户外的课程，比如说我们在这个今年的4月份。我们要爬杜兰山，能够鼓励尽量是以学校办出特色，好来留住我们的孩子，这才会是根本之道。好像瑞元其实他们的射箭就很不错啦哈。教育处讲，依照各平各有范，各中各小新生入学，拢是按照各小毕业生的学区分范提供奖学金，可能是学校阶段性的做法，政府并无鼓励，因故希望家长也是让好囡仔，会让伫咧离厝内较近的学校读书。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目前有登记的猫仔、狗仔动物伴的数量是超过305万只，动物的医疗也是一笔很大的开销。中兴大学跟民间公司合作，用 AI 的技术开发出咱国内头一个宠物口服的癌症药物 PCD17，提供宠物癌症治疗的选择。带着狗仔到动物病院挂号看病，对饲主来讲，宠物不健保。卡袂到上千块的检查费用是一大负担，因为费用很高啊，有时候几百块啊，有时候如果你要检查更仔细一点的话，可能要几千块啊。根据农业部统计，台湾有登记的宠物猫狗数已经超过305万6400只，人饲伴的宠物真正常，但是随着宠物年纪愈来愈大，得到肿瘤的几率也慢慢增加。目前手术费用大约2至4万块，更加是一笔开销。体表的肿瘤跟腹腔的肿瘤，或是一些深部的肿瘤，它的手术的过程的复杂性是不一样的。那一般我们肿瘤的手术，若以手术费的话，大概是2万到4万之间不等。国立中兴大学甲民间医研公司合作，21号宣布开发出国内第一个宠物口服癌症用药 PCD17。唔，那是当予饲主方便伫咧厝内饲药啊，因为过程要阁使用 AI 技术解析药物分子效果，大幅降低实验过程的成本。未来量产了，有可能会当比现行治疗的方式费用阁较低。它可以口服，可以嘴巴吃，所以呢，一旦呢这个动物确诊它是癌症，续主呢就可以把药物带回去呢，依照医嘱。然后呢，可能过一个礼拜或过2个礼拜回诊，那这样子来讲呢，对这个续主的给药呢是非常方便的。再结合 AI 去做运算之后，它可以有效的大幅减低实验过程，
所需要耗费的成本跟时间。这款药物未来会在现代的协助之下进入临床试验、检验登记和申请专利的阶段，提供宠物癌症治疗的新选择。记者台中报道。国际新闻来看，世界卫生组织昨提出警告，讲出皮的病例是愈来愈多，去年有超过300,000例，比2022年增加将近80%。专家嘛，预告今年年底进前，咱全球超过一半的国家拢是某个高风险区哦，恐惊有1,400,000+的囡仔会感染。这位妈妈带3个月大查某囝，自包括会当预防触摸再来3合1疫苗。触摸有高度的传染性，一个触摸的囡仔会当真简单喂予其他12至15个囡仔。Being at the playground at the moment and having a little boy and my baby being around the other children, and if she's not protected, until she's had her vaccination. 世界卫生组织24日，全球触摸病例数增加，去年通报超过30.6万例，比2022年增加79%。79% increase in cases in 2023. We would anticipate an increase in deaths in 2023 as well.英国最近爆发触摸疫情，仅仅英格兰就通报有245个确诊病例，其中71%发生在新密德兰地区，上届严重。伦敦是13%，虽然是懒散的病例，也不过卫生部门认为有潜在高风险。另外，儿童注射表需要比例达到95%才会当防止传染，也不过英国注射表率煞无悬。家长想无用，对疫苗有记录，无意识到感染了后会有偌严重，拢是原因。It's not like having a cold or a cough. It can lead to really serious complications. So anywhere between 1 in 5 and 1 in 20 children can end up with complications such as pneumonia, so a serious infection of the lungs.社会提醒，相信目前全球超过一半国家在今年年底进前，拢是爆发触摸疫情的一个风险区。估计大约有1.42亿儿童可能受感染。公司新闻吴文编译。世界三大航空等之一，亚洲规模上大的新加坡航空等20机型，今年有超过50个国家前往经销商参加哦。中国家己研发的大型商务客机是1919头一届来登出，未来争取国际订单。南韩的奥运特技小组20在新加坡航空展览表演，T50高级教练机喷出彩色的烟，也在天顶画出南韩的国旗顶头的太极图样。而那地主新加坡空军也派 F-15SG 战机和阿帕西直升机表演空中特技。两年一遍的新加坡航空展览，20正式在新加坡将以会展中心开幕。今年除了新加坡和南韩以外，包括印尼、印度和澳洲的空军拢进行多机编队操演，表演空中的技术。由中国家己研发的大型商务客机 C919，20也飞过航空展览的天顶进行飞行表现。这是 C919第一遍在大型国际航空展览出现，主办单位新加坡也正重视。And this basically is a positive, encouraging early signs of seeing Chinese companies from the aerospace industry participating in the economic activities here in Singapore. 中国大型的商务客机 C919 加直升飞机 ARJ21，这边拢来到新加坡，希望会当争取国际订单。拍破由美国波音加法国空中巴士垄断航空市场的情形。但是20即个人接到中国西藏航空的40台 C919 加10台 ARJ21 的订单，湖南民航是落订6台 ARJ21，虽无算是拍开国际市场。一拉波音公司收到737MAX9的客机，今年1月伫咧阿拉斯加天顶，飞机的舱门落开的情形影响，今年并无派实体飞机参加展览，也不希望收到未来航空的订单。虽然目前航空运输的需求差不多已经登到新冠疫情进程的水准，但是航空业依然面临着人力、飞机硬体供应链的真侪困难要解决。新加坡航空展览加法国巴黎航空展，一个英国的法恩堡航空展，并列世界三大航空展览。新加坡航空展览也是亚洲规模上大的航空盛会，今年估计有来自超过50个国家。1000+间航空加各项设备供应商参展，也拿美军现役的B-52钢管战斗力轰炸机，日日将会飞过展场的天顶，也将做大家注意的焦点。
公司新闻金环庆编辑。英国国家犯罪调查机构美国 FBI 等全球11个执法单位宣布抓到骇客组织 Lockbit 这个国际骇客集团，伊嘛向红海等公司威胁讨钱。国际连锁软体集团 Lockbit 的网页显示，这个网站已经被执法单位控制，包括英国国家打击犯罪局、美国联邦调查局等全世界11个执法单位最近查到。We estimate in 2023 alone.There were 1,000 victims just in the United States, which we assess has been responsible for over 25% of attacks in the last year. Lockbit 自2019年开始出现并且犯罪，是最近两三年来较有威胁性，而且犯罪率较高的连锁软体。全世界包括美国和英国在内，有超过2000个受害者，付出超过1亿2000万美金的赎金。受害者自政府单位到学校，一个紧急救助单位。This is by far the biggest ransomware case.Coordinated by Europol. But our work is not over. 台湾红海旗下的半导体厂商经典也不是受害者。今年一月被入侵并且勒索，迄当阵骇客篡改经典的网站，也佫讲偷得了5TB的内部资料，那是歪立钱管理该站歪处理，就要公开客户的个资、是非资料和员工无透露。经典是关键修补资料，并且讲初步评估对公司的运作无重大影响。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来看南韩有6400多的实习和短期医师，因不满国内医学院要扩大招生，张作辉是一抗议。首尔五间主要的大病院因为无卡手，赶紧来调整病人手术的时间，急诊室无人通处理病人，嘛互真侪民众真不满哦。南韩保健部是以西人医生集体罢工做理由，要来吊销两个韩国医学会干部医生的执照。南韩全国221间教学病院，差不多13000个实习医生，其中有2745人伫咧首尔五大主要的病院接头路，差不多占总数的21%。实习医生的侵袭抗议风波一降落来，造成部分病院取消或是延后癌症手术，也够生产手术者治疗。另外，病院19伫急诊室的门口。大公告讲，因为卡手无够，暂停转诊的通告。一寡疾病啊，甲重症的患者，因为烦恼无医生通看，透早就赶病院挂号排队。有受访者批评罢工的医生是甲病患当作谈判条件，有违反职业伦理甲道德。네이게전공의는나름대로자기들이익을위해서그러는것같은데요사람머물러서하는거는안좋은것같고요저희는일단원칙적으로전공인들이양보할건양보하고그리고환자들을마음이히포크라테스선서그거를좀기억을해주면좋겠어요모든거는돈보다도사람의그기본을지켜줬으면좋겠다고생각합니다韩国当局以人口走向高龄社会、医疗需求增加、卡手无够的理由，计划为2025年开始，医学院扩大招收65%的学生，相当是一年2000人的规模。不过，却引起基层医师的不满，理由是恐惊有损医疗教育加训练的品质。那民调是显示，长久以来因为浪费真侪时间排队挂号的社会大众，无论因的政治偏向，有达到75%的受访者赞成政府所提出的改革计划。그저기선진국중에서도우리나라가의사수가모자르다고그러는데왜전공의들이파업을하고그러는지의사가늘어나야지지방도의료혜택을많이받을수있는건데왜그게그렇게되는지저는이해가잘안돼요为了应付熊熊发生的医疗危机，保健福祉部宣布延长97间公立病院的营业时间，12间军医院的急诊室也接受一般大众看病。另外一方面，国以筛选医生集体罢工的理由，威胁要吊销两个韩国医学会干部的医师执照，因为韩国法律有明确限定医疗人员罢工的权限，所以警方也警告会逮捕煽动者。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过来消息咯，过来看受到蒙雾的影响，金门的航班大乱，对19开始都有真侪航班取消，昨暗阁有真侪人客无法度飞返来台湾哦，因为开放的航班无介济，嘛无法度消化过年返乡的旅客，昨暗金门又阁有蒙雾，所以阁有两个航班取消。金门机场大厅有真侪旅客伫咧等机会，因为大蒙雾，因自19等到20，一个坐无飞机。
有人对地勤人员大声骂，有人等讲是性地起来正激动。到现在连一口水连便当什么没有，没人来理我们。因为金门大忙部直到二十几班航班取消，留在金门的旅客总算在二十等到天气稍微较好，机场开放。不过但要坐飞机的人实在太多了，机会有限，到尾暗也是无法度消透。而且尾暗晚六点半，金门又开始大忙部，金北航线又取消两大次，254位旅客被影响。那我们这些票怎么办？也没有一个人出来收。气象署发交通直播，今仔日马祖港进门，将可能有局部雾或者是低云，会影响能见度。日日下昼各方面来，北部温度会降到14-15度，出来一礼拜温度会跟那是落楼梯同款。星期四开始封面通过之后，东北季风南下，东北季风南下可能会影响个两三天，而直到下星期一又有一股可能再强一点的冷空气。八大元宵节，贵人北海花东半部沿海一个南苏绿岛可能会有长影，别去海边啊活动要特别注意。要那自后礼拜日开始，如果一波冷空气来，强度可能到第六冷气团的顶级，面风的所在也有低渐转好。记者综合报道。苏花公路安全提升计划，甲国道五号高速公路涉及计划这两案，正进行环评审查。也唔过哦，因为土石啊、甲空气污染的苹果，和环评委员要求爱个补助了，所以爱个再过来审查。苏花安环评卡关，花莲民众看法多数感觉喜欢，因为山景明明各种路拢讲要起，按照山后个因为环境等议题，和环卫要求保证在心，像淡北区放假偷风等问题，花莲民众真不认同。现在现有的高架桥上，我们现在都没有在怕东北季风了。那你以后的桥会比现在高吗？听到真的是非常遗憾。我想，这应该是中央单位，交通管理单位，他们应该要克服的问题，跟我们花莲人要积极争取回家安全的路是两码事。台九线苏花公路安全提升计划一直拢是花东民众期待赶紧施作的重大交通建设。也毋过，二十下环评审查，环评委员认为交通部提供的计划书有真侪所在不足，应该分路段通盘检视。因为其实此案中是有三个，分别有三个路段，那三个路段的地质条件、生态环境还有地方社区的意见都不同，所以我们认为应该是要去个别进行环评。国民党立委党团是召开记者会，谴责执政党骗选票，要求总统、副总统重视对华东民众的承诺，唔通替宽团来作动。选前骗票，选后退票，苏花改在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已经动工，而民进党2016到现在8年了，苏花安到现在还云深不知处。宽团委员强调，交通部上新的计划书不针对苏花安通车量体规划改善，也无和机车做通行，要求保证相关爱检视的重要影响因素在心，也是为着民众安全，绝对不是阻挡花东建设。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宜兰县的东埔无停溪，最近有真侪防放生的台湾本土的斑鸠，因为溪水上冷哦，阁有诶是卡伫石头旁内底，已经死真侪咯。也影响到当地生态和水质，县政府是表示说会先去现场来了解。东埔路溪溪石旁发现一只卡在无法度山顶上的长尾溪，民众及时救援，避免死亡。我们在那个地方出入也很多年了，我们从来也没有在那个地方发现过这种乌龟。就那个阿伯在那边就开始从初一到初五就在那里一直捡，他据他口述，他说他在那个地方捡了大概2000多只乌龟，太冷了，它不适合啥生长。它没叮当啊。嗯啦。最近到东埔路溪溪发现大量鸡鼠被压昏厥，因为冻未了溪水管，或者是卡在石旁木头沙顶当死亡。尾随活力，暗过活动力不够，数量真多，有人抢救2000多只，后果该烦恼会破坏生态个水质，未少人来救援协助将鸟移除，找到适合所在安置。当然，对河川的生态会有影响，真的哦。比如说，会有一些比较小型的鱼类啊，就会变成乌龟的食物。
但是重点是那个乌龟，那种乌龟在这边是没有办法活下去的。东北龟虽然不是外来种，但不适合在过海拔较冷的水域生存。有人表示，这根本不是红星，是红蜥。目前看到这个斑龟，它是属于一般类的野生动物啦。那就算一般类的野生动物，其实我们还是禁止一些相关的一个捕捉、搬运及贩售。哦，那违者的话，我们就是以野生动物保育法的第17条，那来进行相关的一个裁罚。关键副表示，东北龟虽然不是保育类动物，但过叫野捕犯，凊彩放生，抓起就是命，应罚六班到三十班，会去现场了解情形，必要时阵会启动修养，恢复当地生态。记者综合报道。今仔世界无语日哦，伫高雄市有19间学校拢有无同的活动，有的是人家咧红啊，有的表演客家发音，某学校哦利用游戏过关，和学生囡仔互相来认识无同的无语。今仔日天气真正有够好，不过无啥物特别代志发生。学生用几张纸就当人家咧红啊，阁有台语的配音，红啊拢活跳跳。家咧红啊是阿联国中伫社社团。伫世界无记日即天，学生展现伊学习的成果。伫高雄美术馆则是真热闹，现场阁有各种无同学校的单位，有台语的布袋戏、客家的发音音乐、关注民的无记介绍等等，和学生接触无同的无记，互相交流。家咧红啊就是有16条线，很难的，可能有30几条，人弹吉他，阿哥跳舞，阿哥用艺术去表演。高雄市唔那是台语人口上增城市，客家、新住民甲原住民的人口嘛袂少。今年是疫情过后，高雄市第一摆举办世界无语这个活动，用耍游戏的方式来展现出无语的特色。囡仔伫过关的过程中，互相认识无同语言，现场也安排台语、客语、原民歌谣轮流演出，场面是热烈趣味。我接触不同的母语，就是。让我觉得活在这世界上更有意义。咱有迄个表演，啊，嘛有迄个打来予咱学生啊，伊个社团的学习的学习的这个成果来予大家了解吼。为着推广母语，高雄市学校每礼拜会伫其中一天定为母语日，鼓励学生使用母语，毋忘各个族群之间会当互相包容欣赏。记者张怡辉、柯昭勇高雄报道。来看有五间国小学生囡仔，因透过儿童文化基金会的补助甲辅导哦，去找找故乡的特色，也是讲一挂传统，编做故事，画做囡仔册。因的作品哦，嘛伫今年的台北国际册展展出，咱做回来看卖。秀芬，你回南洋店做回来，有一挂代志爱注意，做回来唔通做头脏哦，窗啊爱关又好，做回来身体虚，袂使烤着风啦。台南日新国小的学生演出母亲生囝了后，有啥物在地传统？这个舞台剧的故事是对因创作的绘本《心肝宝贝》玉阿瑶发展出来的。这个绘本是老师带应用8个月的时间，认识家乡的文化，访问在地老大人，创作出来的绘本。啊，伫咱台南来讲，哦，不管是咱做未来，还是讲在伫生产的过程内底，拢有一挂禁忌，可能是即卖咱的囡仔交咱的大人，佫无一定会了解的部分。秀暖要说什么？秀暖秀大大，互你较紧叫阿爸；秀暖秀丽丽，互你健康好牙齿；秀暖秀丽丽，互你事事拢如意。五年级开始画画到现，画到接近快六年级的时候。为了呈现真实的状况，绘本内底对话有一挂是用台语文写的，这是学生请教后来台语老师，也是学者专家才完成的。这个家乡故事绘本创作计划是由儿童文化艺术基金会规划，计共有5个学校参与。那他们愿意把他们的时间也花在上面，然后能够记录原来家乡那么美。能够回馈给自己的家乡、自己的作品，我觉得这也是非常值得感动的事情。儿童家乡故事绘本创作计划，鼓励老师参学生透过实地拜访、体验，了解家乡的人文、产业、特色。这摆5间学校的创作拢有伫台北国际册店展出，和平常透过囡仔的目睭了解因家乡的水。记者郭美霞、桂林台北报道。来看一下做印刷70年的老师傅洪东汉，伊打算今年要退休哦，嘛要甲陪伴伊超过半世纪的画板印刷机关起来，来见证咱台湾印刷发展的历史见证。
甲大家介绍滑板印尼印刷的操作方式，展现老师傅实力的技术，也个对这个老朋友的感激。八十二岁印刷专家洪东汉，虽然时阵自新店来台北学技术，十六岁正式做师傅，三十岁开印刷厂，已经做滑板印刷工作要加七十档，伊计划伫今年退休，希望伊能把这款印刷机关出来。十四岁在台北做到现在，我这个人哈。很坚持，很固执。我做的这一行，我就不换。三步同一个牌子，你现在这个机器没有了嘛？没有人做了嘛？没有就你停掉，那这个机器就报废嘛。考虑到印刷产业的变化，洪东汉认为，这款滑板的印刷厂曾经是印刷产业的重要阶段。虽然在即马拢流行用数位印刷，但过那是当好好安顿这款机器，并且安排师傅进行表演，或者是和外国朋友家己印明信片，寄登去因的国家，和因的亲友联系台湾，让有利文化延续跟文创发展。跟东兴的印刷厂的老板这边有更多的合作的可能性，我们或许现场有。专业人士亲自来示范，这个我想也是一个很好的教育推广的一个工作，看可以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延续。那产业的这个精神，毕竟它是一个文字世代很重要的一个关键，那我们可以再来讨论看看。为了要把这款历史的见证留下来，台北市县印刷局邀集台北市文化局等单位制定研究会勘了，会依照设备的状况做评估，结果来研究讲所来要哪协助处理。记者综合。鸟熊是中国四川代表性的动物哦，当地有一个画家，伫街头巷尾是画真侪真古锥的鸟熊，望讲来推广鸟熊的文化。酷田托卡艺术家伫一条为马里奥造型的小鸟熊，也个艺术家伫石板顶悬为好多熊来造型。这造型五花杂色的走路艺术，是中国四川雅安市最近出现的重点艺术，推广在地鸟熊文化。看到的人他会就是说，你说带我自己的小孩去看了啊，他说妈妈这个地方裂开的地方飞了一只大熊猫出来，他就会很开心。四川雅安市全球第一只鸟熊的发现地，有鸟熊故乡的名声，正会在路边、石头、砖啊、建筑外边，甚至是变电箱顶悬的鸟熊，拢是蔡慧书强雅画的。三年之前，伊伫个建筑个壁格画鸟熊，引起居民的讨论，要求画出更加侪高质个鸟熊。这次我们团队在整个城区将会对，差不多200个电箱进行美化吧。目前已经画了50多个了。即卖雅安市区透过彩绘技术，有愈来愈侪鸟熊出现伫都市每一个所在，也希望透过即个彩绘继续推广鸟熊文化，也予大家生活充满搁较侪惊喜。公司新闻，但是董朋友。下晡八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1度，上高30度。中部地区上低24度，上高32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高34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高29度。外岛地区上低13度，上高28度。咱再来看未来三天的天气。小观众朋友，收看公司台语台的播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播3点，咱再会。Thank you.